小兰是林被见过熊衰小的女主角，为了躲避暴风雪，却遭遇了个绑匪，想要拯救被绑架的小女孩，没想到更衰小的是，身边的人居然全是绑匪的。小兰独家被送进戒毒所，就接到了 M 病危的电话，管理员怀疑她在尾荷兰，不愿放她出去。于是小兰就用锤子加螺丝刀偷了车，连夜赶往医院。半路上一个巡警给她拦了下来，说暴风雪封路，要么从哪里来回哪里去，要么就到休息站等雪停了再走。回去是不可能回去的了，连卓妈这辈子都不可能回去了。小兰只能来到休息站，没想到独家下车，就听到路灯下的面包车里面有动静了，凑过去一看林娘看好里面绑着个小女孩呢，赶紧拉车门救人。没法锁得死死的，想把车窗给他干碎，有个怕绑匪就在休息站里面，万一惊动了就排抗喽，那只能用手机先拍下车牌，再想办法喽。有个人站在窗前看着这边呐，难道他就是绑匪？小兰赶紧躲进车里面打电话报警，却发现没有信号，打不出去了。这时那个人朝他走过来，小兰和他话胡乱了几句，然后就强装镇定走进了大厅。一留意到这里只有4个人，独家遇到的白胡子老黑跟白姐是夫妻的，然后刚睡醒的小胡子在槟榔河擦机的长毛，绑匪肯定就在这几个人中间毒喝老黑召集大家玩扑克牌消磨时间，小兰就趁机装作花仙，套出了每个人的情况，其他人都没有什么疑点了。就是这个长毛说他家住在内华达州了，那只面包车就是内华达州的车牌呢。李霞这个人他头上面动不动就咔咔咔掉，8成就是绑匪了。小兰就摸进了女厕所打电话，雅各是打不出去了，他就把照片跟报案信息一起发给了911，但是发送失败了。于是他就撬开了女厕所的墙板，摸到了停车场，捅开面包车门，爬到车里面正要救人，却发现女孩得了不赶紧用药就会死病了。这时有人走过来了，小兰赶紧拉过毯子躲起来。上车的正是长毛了，果然他就是绑匪小兰看到长毛裤头上的球青独家验出来的环豆又收了回去。结果女孩一直在哀哀叫，长毛以为她饿了，就回到房子里面拿吃的。绑匪手里面有枪呢，小兰只能先把女孩留下，自己回屋子里面搬救兵了。长毛回来后发现了雪地上的脚印，就沿着脚印找过去。这时小兰已经摸回女厕所，一见到那个小胡子就给他抱起来啃了，这才把追过来的长毛给尬了出去。小兰把所有代志都说了出来，小胡子提起一把射钉枪，让小兰先把那个长毛引出去，自己再勾结老黑把他给抓起来押送官府。于是小兰就挑刚路过长毛面前走了出去，摸到了面包车上，她撕开了女孩嘴上的胶布，说会救她出去。女孩却反问了一句，说那些绑匪在哪里了？傻小啊，那些绑匪不止一个吗？女孩哭着说有2个了。小兰赶紧看向窗外，小胡子跟长毛居然是同伙了。这下脚穿皮要逼得暗一点她只能先跑为敬了。但是那2个人还是把她堵在了女厕所。小胡子拿走了她的手机，删掉了那条没有发送成功的报警短信。大厅里面的老黑跟白姐发现这几个好心给他乖懒，老黑就走到了停车场转了一圈，居然什么都没有发现呢。厕所这边小兰也担心小胡子会拿着枪欧北来，就只能瞒着前来询问的白姐回到了大厅里面。与此同时那女孩用小兰遗落的环豆割开了身上的绳索，独家走下车，说被那3个人同时发现了。长毛赶紧找个借口就追了出去，小兰趁机暗搓搓的走回女厕所。小胡子见状赶紧找了个借口也跟了上去，独家进去。小兰从门后偷袭，无奈是卡球比较超笨，一下都没打到，反而被气得在头壳上。就是这时长毛闯了进来，说他没有追上女孩，结果小胡子家不甘心的松开了手。趁他们2个说话，小兰偷摸的捡走独家小胡子掉在头壳上的车钥匙，接着他们就逼着小兰一起出去找人。刚走出不远，小兰用手电筒晃瞎2个人狗眼，然后躲过了小胡子一枪，滚下斜坡就逃走了。休息站的老王猫听到了枪声，白姐想要阻止，老黑已经跑出门去了，然后就看到了黑狗女孩子昏迷在雪地上，赶紧给她抱进大厅。小兰逃回休息站，发现女孩已经得救了，就跟老黑说了所有代志。独家说完那2个排狼就回来了。老黑赶紧拉上窗帘，大声的说：“孩子就在这里，敢闯进来，林北就毙死你们！”小胡子说：“女孩再不用药就要去卖鸭蛋，而且要在林北手里把人交出来，不然你们救了也是白救。”小兰说：“面包车的钥匙在林卓妈手里，识相的就拿药来换。”没想到那个小胡子也不接话了，直接拿来汽油就到处泼，帮掉本币要烧掉房子。老黑赶紧让小兰把所有车钥匙都藏了起来。白姐赶紧跑过来劝老黑要投降就在这时小女孩醒了，一看到白姐就喊出了她的名字了。原来这个白姐是女孩家的佣人呀，因为女孩老是看她衰小捉弄她，她心里就假毒烂干脆就串通那2个排狼绑架女孩，勒索赎金来满足她邪恶的欲望。这下代志死破空了，白姐干脆就摊牌了，大喊：“老黑手里没有枪，你们进来把人带走！”小胡子举着枪就进来了，但是老黑还是很硬气认为这2个贼根本没有胆子杀人，就语气都不说车钥匙藏在哪里。小胡子脑子一抽就开枪打死了老黑。眼见老昂被
被杀，白姐就冲了过来，也被一枪打死了。结果小胡子是彻底疯了啦，用钉枪把小兰钉在了墙上。杰西小兰被拿走的电话收到了信息了，因母病情过重，没有抢救过来。小兰顿时是眼死流眼死滴有个丁医生是一条警察收到报案信息回过来的短信呢，小胡子就立马慌了，抓过女孩威胁要射穿她的手，小兰就只能说出钥匙藏在女厕所外的雪地里面了。小胡子让长毛拿着枪看住他们，自己去找车钥匙。杰西的小兰已经蠢习蠢折了，他让小女孩偷摸去关掉电灯，趁着女孩跟长毛纠缠的时候，用锤子生生的拔出钢钉。长毛独家打开电灯，小兰从身后一锤子过去。结果小胡子一找到车钥匙，就听到了枪声赶紧返回大厅，发现长毛被小兰挟持，就在两边对峙的时候，女孩一锤子砸在小胡子手上，钉枪走火，射中长毛的头壳。小兰趁乱带着女孩逃走，小胡子扶着长毛往外走，结果长毛踩到了老黑夫妻的血，脚底一滑，吧唧一声，钉子干进了脑子里面，长毛举完力彻底直了。小兰两人刚坐上车打着火，小胡子就追出来，用金枪一顿乱并，直接打爆了轮胎，车头撞上了电线杆，两个人就昏了过去。结果小胡子也不补枪，而是拿起火柴点着休息站，给长毛来了个火葬。就在他走向两人的时候，警察到了，刚西小兰也醒了，趁着小胡子没注意，一枪打中他肩膀。结果警察见小兰开枪，就以为他是排狼，一枪就打中了他的膀兜。小胡子趁警察转移注意力，也一枪过去，警察就立马成合了。然后小胡子就开始剥啰嗦一大堆，然后小兰就趁机一螺丝刀毒进小胡子的大动脉，完成反杀。再然后小兰用警察的对讲机找来了救援，这才活了下来的。最后的最后小兰成功的戒掉了毒瘾，回归社会，过上了不要见笑的幸福生活了。